钻头折里了，拿不下来咋整啊？今天我就告诉今年吧就要。啥换？那我咋用不了呢？就啊。你带那个派吗？行，换不行吗？这回这个音乐对味了吧？事儿真多。这能看着我这里头现在折了根钻头，告诉你们咋整啊？哪儿都不用拆，随便找个螺丝刀子，使劲往里怼，就怼2、3下，撸一下，找个不碍事的地方，这就出来了。简单吧？但是仅适用于那些根儿没变形的啊，变形的那玩意儿你就老老实实拆吧，没别招。把你撸下来了，再给它换个调档。哎呀！哎，嘎嘎板正10块。就尽管它不是食材的剧，但也绝对不能让看我视频的人饿肚子。哎，大哥有钱，没有原因，就想换个线和开关。哎，对了，兄弟们，有个事咨询一下子。我今年30，一个月月收入8000左右。我现在想买个长安的年苞米代步，算不算过度消费呀？来个理智点的，把我喷醒。别抢啊！哇，开关10块，限15，25。哎，来打了句，我就拉了不，它就不转了。看看啊，这细狗像不像你总吵说健身撸铁的兄弟？没反应。先看眼碳刷吧，碳刷没事。开关坏了。来看看，好嘞，这没病不死人了啊！就这样10块钱。好嘞，慢点的说啊。这不转，不转是吧？看看碳刷，碳刷不行。看看这啥样吧。以前没关呢。5块钱。好嘞，哎，拜拜。哎，来，能修咋的了？钻头拿不下来了。操！哎呀，听钻头拿不下来都害怕。这个钻头大概率是用不了了啊。不行，这根儿变形了，这个4方套留不下了。哎呦，这俩玩意儿变一套的了。哎，好嘞，30块钱。好嘞，哎，慢走啊。